很多上了年纪的男士啊，时不时呢就会头疼、肩膀发酸。大多数人第一反应都是昨晚没睡踏实，要不然就是这2天干活累着了，找点膏药贴上，实在难受呢就吃片止疼药，忍个2、3天也就放下不管了。今天呢，咱们好好唠一件容易被忽略的事儿。有2种疼啊，真不能简简单单一句累到了没睡好就把这事儿啊给糊弄过去。第一种，头疼发作一回比一回勤，看东西时而发花，时不时犯恶心想吐，手脚还有发麻发沉的感觉。第二种，肩膀一直隐隐作痛，好好歇上几天，痛感呢也没有减轻，还经常咳嗽，胳膊拎东西没力气，人不知不觉就瘦了下来。先把话说在前头，有这些症状不一定说就一定患上癌症，只是脑袋里面的病变还有肺间位置的问题，会借着这些信号提醒我们要早点留意排查，别一拖再拖。真正要放在心上的不是偶尔头疼一次，肩膀酸上大半天，而是疼了很长一段时间，原先那种疼的感觉忽然变了，身上还陆陆续续冒出别的不舒服，这才是最值得留意的地方。今天呢，咱们分2块慢慢说。平时什么样的疼大多只是劳损，不用过度紧张。什么样的疼别一直靠贴膏药、吃止疼药硬扛。还有疼到什么程度才需要去做 CT、核磁这类检查。接下来呢，咱们就先说说头疼。平时熬夜呀、多想事儿、情绪紧绷、偏头痛，长时间看屏幕眼睛累，再加上脖子长时间僵着，肌肉绷得紧，这些情况全都能引发头疼。如果这么多年头疼一直是老样子，疼的次数没有变多，睡一觉歇几天就能缓过来，那就不用一头疼就往最坏的方向胡思乱想。真正要多加留意的是以前基本没有出现过的头疼，尤其是过了50岁，平日里很少头疼，最近隔3差5就疼一阵儿。也有的朋友以前1年呢疼不了几回，这一阵子疼得越来越频繁，痛感也越来越重，夜里睡得好好的都能被头疼给疼醒。说白了，头疼的规律变了，这个信号比纠结到底是左边疼还是右边疼要重要的多。还有一个很容易忽略的小细节，一咳嗽、打个喷嚏、弯腰捡东西或是上厕所用力的时候，脑袋一下子疼得更厉害。出现这个情况不一定就是长了东西，但是去看医生的时候千万要把这个细节清清楚楚讲出来，别漏掉。要是头疼之余还反反复复恶心想吐，看东西模糊重影，看出去好像缺了一小块视野，到了这个地步就别再简简单单靠着止疼药硬压症状了。不管是脑部肿物还是别的原因造成颅内压力不稳，都会慢慢影响视力、手脚活动还有反应能力。碰到下面这些情况就别在家慢慢熬时间观察了，一边手脚发软一直发麻，走路晃晃悠悠站不稳，说话含糊不清，记性脾气跟从前有明显变化，成年之后第一次出现抽搐。跟大家讲清楚，这些症状呢不全是癌症引起的，像脑血管毛病、脑部发炎、颅内出血也会出现差不多的表现。但无论是哪一种，都要尽早去检查，不要拖延。以前得过癌症的朋友，如果新出现一种和以往完全不一样的头疼，就要谨慎一些，听从医生安排，排除脑部转移的可能性。还有不少人早上一醒来就头疼，心里就慌了，总疑心是不是脑瘤。其实睡觉的时候呼吸憋气偏头痛，血压忽高忽低，止疼药吃多了，早上起来一样会头疼。千万不要盯着单一一个症状自己吓自己，一定要把整套不舒服的感受综合起来去判断。说完了头部，咱们再好好聊聊肩膀疼。绝大多数肩膀疼都是日积月累累出来的，肌肉劳损、肩袖损伤、肩周炎、颈椎受压、关节慢慢老化都是最常见的原因。如果抬手穿衣梳头的时候疼得最明显，用手按压能找准痛点，休息调理一段时间慢慢好转，基本就是肩膀局部的小问题。但是有一种肩膀疼，病根未必就在肩膀本身，肺最顶端的位置紧紧挨着控制手臂的神经，极少数长在肺间的肿物会压迫到附近神经，肩膀还有肩胛骨这一块就会出现反反复复的疼痛，这个在医学上叫肺上沟瘤。疼起来的时候，痛感有时候顺着胳膊内侧一直窜到小臂还有手心，又麻又刺痛，手攥东西也没有力气。少数人同一侧眼皮往下垂，一边脸上出汗明显变少。不过大家呢也别紧张，颈椎病压迫神经的时候同样会肩膀疼、手发麻、浑身没劲，不能胳膊一疼发麻就自己下定论是肺癌。需要都留心的肩痛一般有几个特点。
疼了好几个礼拜，怎么休养都不见好转，痛感一天比一天重，抬手活动肩膀疼痛也没有明显变化。与此同时，长期咳嗽，痰里面偶尔带血丝，喘气不太顺畅，说话声音沙哑，很久不好，人还不明不白就瘦下来了。平时长期抽烟经常吸二手烟，常年接触粉尘环境，就更要把这件事儿放在心上。也经常有人来问，老是右边肩膀疼，是不是要提防肝癌？肝脏还有膈肌部位不舒服，确实有可能带着肩膀出现牵扯疼，但是这种情况并不多见，也没有特别精准的判断特征。单单只是右肩膀疼，根本不能说明肝脏出了大问题。只有右肩不舒服的同时，右上腹持续胀疼，胃口明显变差，肚子慢慢变大，莫名消瘦，皮肤还有眼白发黄，这个时候才需要重点去检查肝胆。本身有乙肝、丙肝、肝硬化的朋友，按时定期复查就好，不要等到肩膀疼了才慌慌张张去检查。教大家简单在家先观察3件事。第一，身上的疼痛是不是一天比一天加重？第二，这次疼的感受跟以前熟悉的痛感是不是不一样？第三，除了疼痛之外，有没有神经、呼吸或是全身其他不舒服的表现？偶尔疼一回，诱因清清楚楚，休息之后慢慢恢复，那就可以先调理观察。要是连着好几周都不见减轻，吃上止疼药只能管用一小会儿，夜里睡觉还会被疼醒，胃口变差，体重往下掉，还伴随别的难受，这个时候就该及时就医。去医院看病也不是咱们想拍什么片子就直接点名要拍，头疼该做 CT 还是核磁，医生要看发作快慢，查体结果，再结合危险信号决定。突然间炸裂一样的剧烈头疼，优先排除脑出血，大多先安排 CT， 怀疑炎症、肿物这类问题才有可能安排核磁进一步查看。肩膀疼也是同一个道理，医生一般先活动一下肩膀，看一看力气、知觉还有颈椎情况，再结合有没有长期咳嗽、抽烟史这些因素，判断是先查肩膀还是进一步检查胸部。也跟各位讲一句实在话，别太迷信 CT 检查，有的时候拍片会查出一点跟疼痛没有关系的小结节，之后反反复复查，天天心理焦虑，甚至做一些没必要的处理。该检查的时候再去查，没有缘由频繁拍片，并不代表身体就更安全。这里还要分清2件事，身体没有不舒服，高危人群定期做低剂量螺旋 CT， 这个叫筛查。已经长期咳嗽、痰中带血、胸肩疼痛、身体消瘦，这属于有症状检查，具体做哪一项听从医生安排就好。下面这几种紧急情况千万别慢悠悠预约普通门诊。头疼短短几分钟之内突然疼到受不了了，就像脑袋要炸开一样，又或者头疼还伴随着迷糊、抽搐，半边身子没劲，说话费劲，发烧、脖子发硬，一定要马上去急诊。胸口、肩膀突然间剧烈疼痛，喘不上气，一身冷汗，脸色发白，甚至眼前发黑，头晕，快要晕倒，立刻呼叫急救。这个时候先要排除心梗、大血管病变、肺栓塞，这些毛病发作起来比癌症急得多，千万不要自己慢慢开车去医院。最后跟大家说句掏心窝子的话，身上的疼痛感并不是专门检测癌症的仪器，吃上止疼药暂时把痛感压住，并不代表你的毛病就消失了。头疼重点看3件事，是不是新出现的疼，会不会越来越重，有没有视力、手脚、说话、精神状态上的变化。肩膀疼重点看3件事，是不是拖很久都不缓解，痛感会不会窜到手臂，有没有咳嗽、卡血、呼吸不顺、体重下降这些表现。说实在的，大部分头疼、肩膀疼检查下来都不是癌症，最怕的就是疼的感觉悄悄发生变化，身上又陆续冒出别的毛病，咱们还总安慰自己一句没事儿，就是累着了，一直贴膏药、吃止疼药硬扛，反而把真正要调理的问题给耽误了。偶尔疼上一阵，不必慌慌张张，同一个位置反反复复不舒服，拖了很久不见好转，咱们就要认真上心，早点查清楚原因，就算不是严重问题，也能踏踏实实调理，万一真有状况，也能争取一个尽早处理的机会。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内容就和大家分享到这儿了，希望大家都能身体健康，从这些内容里学到实用的健康小常识。本视频内容仅为科普参考，不能替代专业的医疗诊断、建议或是治疗。如有健康问题，请务必咨询你的医生或是专业医疗人员。我是安兰，咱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